以前的海是足清气的，比如哦，那掠鱼啊，阵落网的时阵，伊讲我拢丢啊，拢去交落塑胶落啊，然后交落有诶无诶啊，交落一寡粪扫。这个沿海也袂算细只船啊，因嘛有像我这种同感，对这个海洋的粪扫有一种讨厌，还是甲当选沿海时阵掠过理事长掠，我讲我应该借这个力量吼来发挥。啊，是咱若出去的阵啊，这个出去海上啦，有看到粪扫，是毋是会当顺便捡转来？哦，大家就拢赞成啊，40几只就拢组成一个船队啊、船队啊出去捡粪扫。好，现在大家各自散开去捡海漂垃圾。12点准时进港8斗渔港。了解。这个太夸张了，太夸张了。